姐。爸，你们怎么还在家呀？妈呢？现在不行，晚点吧。什么事儿你现在不能说吗？怎么回事嘛？出来吃顿饭有什么可吵的？怎么了？到底怎么了？喂，你。好好好。他们不来了。啊？怎么了？老两口又吵架了。没关系，咱们自己吃吧。嗯。你有心事啊？没有。刚才谁给你打电话？队里有点事儿，让我过去一下。吃完饭再说吧。要是着急，你就先去吧。不行。说请客的是你，你怎么能先走呢？小菊，你捣什么乱啊？爸妈都不来了。没关系，你先去吧，工作重要。那我就去了。你们俩慢慢吃吧。事儿了，若婷，刚才新宅来电话了，哭得可伤心了。怎么了？我想他肯定是想我了。你把他接回来吧，好吗？刚把他送到北京，就让他多玩几天吧。可他要是没人管、没人带，晚上睡不着觉怎么办呢？飞姨，那天到北京的时候，我看他们父子俩的关系挺好的，这你应该清楚。放心吧。什么事儿？可是我怎么担心呢？我是觉得啊，你太想他了，是不是一个人太孤单了？这样吧，这两天没什么事儿，我就过来多陪陪你。真的？反正这两天我也没什么事儿。这两年感觉特别强烈，你对我越来越好，越来越体贴了。你能告诉我为什么吗？因为你是星宅的妈妈。只是因为这个吗？你想起来我们俩之间的情感了，对吗？雪姨，我已经跟你说过了，过去的就让它过去了。那个时候我们太年轻，太冲动了。有些事情呢，还是要看我缘分的。对呀，现在就是缘分，我们俩又见面了，所以我要弥补的。若婷，我知道你还是爱我的，对吗？雪姨，男人和女人之间除了爱情，还可以有友情存在。你对我绝不是友情，如果是友情的话。当你知道我得了重病，你会那么痛苦吗？你为了我，你到处寻医问药；你为了我，你连家都不要了，天天来看我，来关怀我，来体贴我。这只是友情吗？之前我们不管什么理由分开，可是现在是你最困难的时候，你一个人在厦门无依无靠的，病得那么重。再说这么多年，你把星宅抚养大，我真的应该好好谢谢你。不管什么理由，我都应该好好照顾你。你在撒谎，知道。只是因为你现在有家，你有了责任，所以你把你的爱都禁锢住了，把你对我的爱都埋在心底了。若婷，你别怕。别让你的爱禁锢了，好吗？不要禁锢。雪姨。
过去的一切都成为我们最美好的回忆，好吗？你要面对现实，行吗？我先回去了，明天过来接你吧。若定。家里没事吧？没事儿。开这么大的窗户会感冒的。再说，多大的风也吹不走那股香水味。尝尝啊。嗯，凉了就不好喝了。嗨，你怎么来了，雪姨？啊，你走了之后，我觉得闷得慌，我想出来喝杯咖啡。哦，那你坐吧。没事，你坐吧。没关系，我去给你泡杯咖啡。谢了啊。坐。这么晚了，有什么事儿啊？没事啊，我就是想喝杯咖啡。再说了，我跟茉莉总不能老像情敌一样不见面吧？这里的咖啡啊，倒挺有特色的。嗯。请你尝尝我们店里的特制咖啡。谢谢，一块坐吧。不用了，你们好好聊吧。不去我家门口来。呀，没有一个好东西。怎么了？就咖啡我不喝。你想多了，不会有问题的。茉莉她是个善良的人。看来这儿有人真的不欢迎。